新竹县这一名有家暴前科的男子则是冲进了县府的社会处办公室，而且手上拿着刀，要求社会处还他的老婆，接下来就亮刀试图要自残。你小孩跑了，等一下，你老婆在哪里？不管，反正我的小孩给我回来可以吗？持刀男子呛呛要老婆小孩出来，下一秒情绪更激动。你刀先放下，我们好好说，我们待会想办法帮你，好不好？你刀先放下，刀先放下。不会，来，好，拜托你打我击毙。不要打，往后。在新竹县府门口与警对峙20分钟，这名男子终于被制服。他因为之前殴打越级妻子，不满老婆小孩被社会处安置。27号上午，持刀闯进社会处办公室，亮刀大闹，要求工作人员说出老婆位置，甚至持刀追赶警卫。他站在这个位置左右，然后来跟我们督导有对话，这边，然后后来有拿刀子出来，都在这边呢、啊，也在这边。啊，他因为他的太太，因为他之前有家暴嘛，被我们做紧急庇护。那他来这边找我们社工，希望能够带他太太回家。但是经过我们社工跟他适当的评估呢，目前并不适合。满身酒味持刀闯进县府，大吵大闹，更扬言已经吃下老鼠药，办公室人员全都吓傻了。还好员警及时赶到夺刀制服，也紧急将男子送医救护。记者颜柔、李湘怡新竹报道。